是 C 调的常用和弦，也就是说，你只要掌握 C 调的和弦，那么就可以弹唱这首歌。它的原调是 D 调，那我们把变调夹加在二品，就是它的原调 D 调。主歌部分我们用根三一二三，一二弦同时弹响。那还可以用根三二三，也可以五三二三一三二三。也就是说，只要是4/4拍的分解和弦节奏型，那大家都可以去尝试一下。那在我主页的专栏里有各种节拍，114种节奏型，可以让你弹唱更丰富。那副歌部分，我们可以用扫弦，用下下下上，第一拍一个四分音符下，第二拍是前八后十六，下下上，很简单。总算学会了如何去爱，可惜你早已远去，消失在人海。后来，终于在眼泪中明白，有些人一旦错过就不再。栀子花。在我蓝色百褶裙上，爱你，你轻声说，我低下头，闻见一阵芬芳。